我们在这个整个比赛里面了，要划龙舟是不是？划了，没错。我们也对不起，我们也对不起你。对，我们划龙舟，这叫贼船。今天来体验一下划龙舟。好，那两边呢？我们在昨天邀请到你们的这个艺能界的好友，对，一起来唱这个患难才能见真情。各位，一起来看看。哎呦！厉害了！哎呀，各位，你们的老板，哇塞，好爽啊！哎，你干得好！老板，你们好！爸爸，我们姐，sorry。好了，本期在这里正式宣布，恭喜黄队获胜！恭喜！恭喜！谢谢！黄队，恭喜！哎，梁静啊！都做到他的。来，我们要面对的是真实的挑战，就在我们身后的龙舟竞赛。各位，这一关至关重要。我们在这个整个比赛里面了，要划龙舟是不是？划了，没错。我们也对不起你，我们也对不起你。对，我们划龙舟，这叫贼船。请你们的四位的那个龙舟手，来，我们再选四个。好，让疯狂快快。好，有给我感觉很贵。他说这么小，你这个包包太小了，不要再带这么多东西。下一个，平稳力。好，前两位，来，我跟你说，你先摸他们。前面的。夏威先帮我站到这个位置。要跟你报体重吗？不要。你是不是很想报体重？我说我跟你比较瘦，51公斤。你不要说自己瘦，比较瘦可是是51公斤。那你是左脚右脚？左脚。来，右脚一位。那你需要是左撇子或右撇子吗？需要。看你自己习惯。对，你的习惯。看你第一个啦，要不要吴英姐？吴英姐第一个。对。可是我好像习惯左手。OK 啦。你是门面的，你长得漂亮。长得漂亮。你没有习惯。快叫！告诉我。